全台急冻，很多人就发现说，这老车变得好难发动，有些零件也出状况。以汽车的引擎、这个心脏引擎来说的话，一般如果是刚发动的时候，这车子出现了异声，可能等到暖机一阵子之后就会消失了。可是要注意的是，如果是在行驶的过程当中听到异音的话，就会比较危险，多半是这个零件真的坏掉了，要赶紧维修。 天气冷，车子不止难发动，怠速马达作动也跟着变差，导致提速不够，很容易就会发生车子莫名抖动，甚至还有奇怪声响。如果抖动，一定是机械有问题，可能是机械方面的，可能是车子让影响它的稳度。 稳定性，引擎异音其实要分2个层面看。冷车异音最常听到哒哒声响，但通常热车后就会消失。而如果是热车异音，就特别危险，因为行驶时很难辨出发出位置，这时候就要立刻去检查。包含现在的新车有一些可变的装置啊，它需要靠油压去调节。那你油压不足的时候， 它调节的角度不对的时候，对，也会产生一些异音。一般来说，引擎异音最常见的就是因为机油太久没换变稠，导致润滑度不够，或是车子久没发动，引擎油泥囤积太厚。如果换机油的时候有发现有油泥的现象，都会建议就是做一个油泥清洗，清洗干净后再加新的机油，这样子对引擎会比较好，也可以延长它的寿命。另一个可能性是皮带破损。以这台车来看，有2条皮带，下面这条控制方向机帮浦，也就是辅助方向盘动力，还要负责冷气压缩机，而上面这条则是负责发电机，供给车上所有电力，还有水帮浦协助打水循环降温。但如果太松或太紧，就会有噪音。可以拿个手电筒啊，像这样子去照它的皮带，看它皮带本身平面上面的沟槽啊有没有龟裂。直的这个沟槽是正确的，但是横切面的这个沟槽是错误的，就是表示你皮带要准备要换的，否则它可能随时都会断掉，那你车可能就泡沫在路上。引擎有汽车的心脏支撑，出现小毛病都要格外谨慎，平时定期检修就是预防故障的最好解药。东森财经新闻徐金佑、洪佩瑜特别报道。看盘不中断，赶快来按赞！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来喽！快点扫 QR code 加入，让我们来陪着你们看盘，最及时的盘中资讯，最权威的投资分析，暖一整天，盘后交战，都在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。